那欢迎每日一答，回答一下臭宝的养花问题。第一个臭宝说，养的荷花出现了这种情况应该怎么办？哎呀，这个就是没有活水导致的烂根，明白了吗？你缸里边养，缸里边养不是不行，那个水最好是活起来。有的话说，你看我那缸里边就那么，那是莲不是荷，莲叶荷甜甜，什么，对，莲呢，它的那个，这个怎么说呢？它这个藕小，荷呢它这个藕大，反正就是盆小的意思哈，别的没啥意思，可以讲莲。就缸里边什么养莲就可以了，养荷花不合适，荷花适合那种坑，然后最好是共生，养一些个鱼之类的那最好。现在的办法就是把这荷给剪了吧，留着养莲就行了。下个肉宝看了你的作品讲得很专业，我的院子吊兰长了很多白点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这个呢一般是阔鱼，就是没壳的那种蜗牛给你吃的咬的，明白了吗？那种小虫子怎么办？打药药死它懂这事就行了。下个肉宝说，看看这花咋了，谢谢了。天热啊，天热就这德行，适当的遮阳，很多的草本植物夏天都要遮阳，除非你地栽，明白了吧？你就正儿八经看三伏天野外的小花都不怎么爱开，它得，我得想办法抵挡这炎炎的烈日。你这还是盆栽，你还不给它遮遮阳，它能扛得住吗？野生的都不行，你别忘了，真的是怎么办？修剪遮阳，没办法，花就趁早别要了，就剪，剪了以后遮遮阳，放凉快点地方看能不能缓过来吧。主要原因还是由于缺肥啊，你春天的时候没施肥，或者刚买来的时候没施肥啊，到了夏天的花开爆了以后扛不住。下个粗宝，请问这是啥情况？第一，换的花盆特别大；第二，水大缺光，通风差，怎么办？把那些不好的枝条剪掉，加强光照，表面的土稍微挖出来一点，好吧。下个粗宝说，我的薄荷剪完以后浇叶子。我跟你说，臭宝，你现在养薄荷，我知道你很纠结，但是你有没有就是看不顺眼的人，或者不怎么喜欢的人，对，把你这个薄荷种到他家院子里边，种到他家地上，有上三年他家就被薄荷侵袭了，明白了吗？就这么好养的花，臭宝你都整不明白。很明显的是水大缺光通风差，这叫野草，野草你知道吗？就跟我大舅子一样，你不能对他忒好，吃的多了他就油腻，他就得高血压、胆固醇、心脏病。老花姨，你好像骂我，没证据我又。这玩意儿扔猪圈里边都能活的东西。下个臭宝，帮我看一下这绣球长黑斑是因为啥？没啥，你看我还长一撮白头发呢。小小不染，不以为然，知其所以然。换一个稍大一点的盆可以了。现在臭宝，你的盆有点小了，换个稍大一点的盆。你看它原来用的泥炭土，你也可以买泥炭土，不知道从哪买，你可以找老花姨买。绣球养得很好，很棒了，好吧？等开完花以后啊，把花头先剪了，冬天的时候重剪一下，记得换盆啊。好了，别的没啥了，觉得不错记得点赞，其他有问题视频来留言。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专一，不点赞都大舅子，白了臭宝。嗨，嘿嘿嘿嘿。